亲爱所有网友，大家好，欢迎咱大家继续收看到咱古亭第二西上四名吼。咱若对四名你都无清楚、无了解，爱去利用我服务处电话台做咨询嘛可以吼。04-774-3373吼，04-774-3373来做咨询拢可以嘿。咱电话吼，为即个早时的即个8点甲暗时的10点吼，拢当做咨询。来，咱今日要探讨即个名姓高的、名先生的陈俊豪即个名吼。来，这个单字，咱是东平的东上木吼。伊是鼎先生的南方鼎灯会吼，南方鼎灯会叫做木来生火木来生火，唔咧搞一个圆仔种零条条，做事就无主张吼。过来搞翘脚，人际关系有过来搞徛起来成人，性格为人，某会有，贵人有，搞这水仔空还是水仔食会搞挺好卵，大只免2年要开着伤就比较靠血光之灾比较靠血光之灾。腰脊骨酸痛工作要做真辛苦，有头家命，无头家命过来狗无咧食五谷，你用这个五谷去食，狗无咧食五谷，狗会酸长五谷，这个人伊一生伊袂存钱，一生袂存钱，无灾苦，脚骨酸痛。因为狗无咧食五谷，狗伊会酸长五谷，狗会酸长五谷，所以当甲你身躯边有剩几百万的，自然而然有人要来借，也是欠担保，也是啥物的，都拢无去啊。做生意大用失败，无去啊。一生袂出，因为狗会酸长五谷，所以阮姓狗的人。阮咧帮人去改名，五谷的字阮无用米豆过来这个合作部，这阮拢无用，阮一律无用因为搞酸长五谷不管你下伫倒一年，拢袂存钱，不管你下伫第2年嘛同款这个如果第2年嘛同款，我甲你讲，你袂存钱我前几日在节目中我捌讲过。即个伫咱中华园林这边有一个小姐，你甲我问，伊的名咧，这只久的代志，伊的名咱即摆大约来写者比如讲这个李，这个李，茉莉的李，我就讲你袂存钱，因为你姓高的，你用这个五谷的字，会高的酸长五谷，你若出一寡，自然就无啊。所以讲我讲你一生袂存钱，伊讲老师，我即摆出300几呢，我讲安尼好，安尼爱顾掉，愈存愈多，安尼我无准，安尼我无准，结果咧，1个月了后敲电话给我，老师你足厉害，我即敲电话甲你问我的名。你讲我袂存钱，我才伊讲我存300几万，拢无去啊，拢无去咯。老师你足厉害所以讲狗会酸长五谷，有这个五谷的字，绝对唔通用绝对唔通用。是安尼你会袂存钱，就是这个原因因为狗会酸长五谷狗会酸长五谷，过程真好过程真好，唔不咧结果就无好啊。人生的结果就无好啦，叫做啥物？心甘受苦，这个名叫做心甘受苦的名，心甘受苦的名嘿。但是伊的太太是啥物生咧？才会对伊好咧，姓高。敢若姓高的生的某，伊娶的某，敢若姓高的对伊好咧，剩的拢无爱，剩的后拢无沟通，拢无好沟通。伊安若要对太太好，太太嘛感受会对伊好，别种生性
哦，别种生锈，就会造成这个问题出来。哦，所以讲咧，伊娶的某也是只要家己受教的，会对伊好，剩的拢无，剩的拢感受袂着。伊个安尼对待迄个太太好，迄个太太感受袂着。哦，所以这个是咱生性学奥妙的所在。哦，生性学奥妙的所在。哦，就是讲一套参人特别无相款的说性命学。哦，咱利用八字伊的，你的出生年月，你四条八字去行，找出先天八字，伤做线我单条无够爱补落去，无的更加爱添落去。然后再过来配合生性学，哦，利用生性学伊的形、冲、克、害，哦，伊的成、意、因，过来为你的落土时八字。去找出了你一生无好的流年太岁，倒一年了钱，倒一年官司，倒一年血光之灾。咱一竿一盘拢来找出来。但一般人咧写这个，咧找咧摆这个流年呢，袂晓人看无。咱家己注明民国几年，你爱注，你会发生什么代志？然后佮教你方法要安怎化解这个流年太岁，会当互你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你三种配合起来，一套真完美的性命，嘛是一套。会当相补相成这性命，有人讲改名喊嘛，是啦喊嘛，流年太岁你无注意，所以讲这会喊嘿。流年太岁你有配合，好定八字先修性命，这套性命你看了会合，有想要参考，会当留咱红字的电话0477774373，控诉7743373的电话来做咨询嘿，直接祝咱大家幸福快乐。